Hola, Luis here. You guys still around? Luis here. Well, I wanted to go home, but Ashley just had to see this castle first. Perfect, because I have a present I want to give you. Medicine that will help to suppress the progress of your problem. Where do we go? Let's see. Come to the courtyard inside of the castle. We can meet up there. Ciao. All right, Ashley. Luis just said... I got it. Guess we better get going. There are two symbols. Welcome. Hi, something new for you, mate. 手枪何其多，选一把顺手不容易。 哦， 三连发手枪， 旧枪卖掉。 可是我旧枪改满了。 Welcome. Got a selection. Good thing. Suit yourself, stranger. 整理包包整理了9分钟。 现在怎么办？ 进去玩古堡乐园。 It's got to be through that gate. 之前巨人他也是出现在旁边，对不对？ Don't think our hosts are gonna roll out the red carpet. 高级邪教徒。 Things just keep getting better. 萨满。哎，好多。 What are they? Shh. Keep your voice down. 哇。 原来是个动画。 越来越大只，哎，削刀，怪物都直接变身，这个是正确的吗？ 雪莉喘得好严重哦！捏捏捏捏捏的。 但不要生太满。枪好像没有很准。
哎、欸，怎么有这个、啊？人工程，要杀小啊，靠背哦。Sorry, must. 先吃这个。A slit. I guess this is their idea of a warm welcome.我怎么打不到他的脚啊？他这个袍子里面其实是没有脚，是不是啊 ？Drop the girl. One down. 啊，这是叫做故意穿裙子，就是道袍，让你瞄不到脚，然后就会浪费子弹啊。他们原来的意思是这样子的。体积为什么会踢空？请各位解释解释。You all right? Yeah, no big deal. 这是哪里？我要上去开炮，开炮！欸，这个是故意配合好的吗？ Not looking so good. 你们玩这边的时候会这样吗？等一下，这个大炮走这边，靠北。新版的难度比较高欸，是真的。看他被投石机砸到。靠！Put me down! No! 妈的，这超级混乱。Ashley， 然后我现在在投石机的轰炮下，把他雪莉救起来。有火过不去。推，推，再跑过去。等一下，他那个，我能不能把上面那个王八蛋轰了啊？这个填弹好久。干！不炸了，不炸了！糟了，糟了，糟了 ！Ashley，
怎么了？他被炸到了。这些敌人我刚才杀完，为什么又出现啊？What the fuck？ 搞什么这边啊？这边到底在 What the fuck？ Ashley！ 旧版是几台 ？Ashley！这样可以连续炸的吗？开炮！等他填弹啊，他填弹也不讲。我人要在上面，他才会填弹哦。蹲着好不好？不可以蹲哦。要逼死人是不是？你搞没啊？直接轰走过来的，那我还要再等填弹一次呢？靠北，我不是用完了吗？怎么还有一个啊？几台啊 ？You're right. Yeah, I'm fine.用五台、十台是280台啊！我打掉三台了呢。哇，什么鬼啊？这个不见。对啊，奇怪，怎么一直有啊？其实不是炮台，是陨石术哦。这边死了超级多次的，先去记录一下。Wow. Look at this place. Old, but... 有没有什么装饰品装的是绿草的掉落率增加50%？刚放。Welcome, Wilden. What can I do you for?全部乱卖一通了。Thank you. 要用抽的。Crossing your T's, dotting your I's, that's the way to be. Come back anytime. 这样，打靶才有。意思是说，真的有这个道具在就对了。毛主，他衣服没有变呢。Such a pleasure to finally make your acquaintance. 荷兰堡主 ，Mr. Kennedy， 看他脸变得好。Who the hell are you？ 好人妖哦。Oh please call me Ramon and allow me to. 之前是很邪恶的男矮子啊，但是现在变得比较人妖，你知道吗？日本那种。Yeah, fat chance, Ramon. The girl's just fine with me. Mr. Kennedy, Mr. Kennedy, how novel.
Nonetheless, you see, the girl must be ours. But the girl, as the very source, your United States, and then the entire world shall overflow with his grace. For that is the iron will of my master, the most holy, Lord Sadler. So then, you will comply. Yes? Never! You heard the lady. How unfortunate. Do make sure our guest feels at home now that he has chosen death. 这堡主是这都不擦乳液的，这个脸都裂成那个样子。哪怕他只给我一滴乳液，我也不会裂成这样。Just stay close. 哇塞，喝冰奶的，这边一开始要全杀吗？我希望我能够免费捡到一盒麦格农子弹，就不用在那边花火药去合了。金条。这是新的机关钥匙，里面有个卖钱道具。玩这个游戏如果不收刮的话，到后面你要用什么东西来打怪啊？有人考虑过吗？你小刀也会爆啊？不觉得很妙吗？拳头跟那个盾兵互敲嘛，一拳打爆他的盾哦。你以为你是大鹏大师？我不是克里斯，嗯，对。如果是克里斯就无所谓，是不是？Okay. Good work. 这好像可以钻进去。轻轻轻。这是主要道路啊！有，它下面还有一个往楼下的，啊，这边可以绕过去捡东西啦，先捡一下。克里斯一拳打爆虫。克里斯把他从上抓起来，这样撕成两截。我们会不会想太多了？是真的可以？真的吗？我怎么没有印象？手撕乌鲁波罗斯。有个小子弹，有个散弹枪，looks like we can continue on this way. Be
杨开灯。堡主的方地城。那个男的恨透世界是说堡主了。家族世世代代都是拷问官。擅长虐待他人。男主把他带到地下。不是哦，这是什么？城主命令我好好照顾他。明天就要逃了，他在说谁啊？钥匙。呜、哦，好恐怖哦！我怎么有一个里昂被关进铁柱里，然后扎死的一个奇怪的奇怪的即视感？是他养的宠物。这椅子好恶心哦。迷宫钥匙，光明椅子，笑死！而且我发觉李阳在踩破东西掉落的速度异常快耶！哎呦，哇，看这个好恶，他看不见。哇，他有拳王腰带，他后面是有绑住的。如果我打他会怎样？看他怎么马上扯开了，他绑屁哦！背部有个虫哎、欸，我如果碰到那个锁链，应该也会有声音吧。打多久啊？我没有卖给我子弹啊。哎，死了死了死了！我麦格龙买来有六发、啊，我想省一下。红色的宝石，
他要是知道我在哪里，我要怎么打败他？你问。后面很多只，那以后遇到还是爬好了。关卡一次来两只哦，干！像他那种瞎眼怪用闪光弹对他的虫有用吗？Nothing. You were right about the animals, though. Hong 跑出来的时候有用。我开灯了。Come on. 他开始在咳嗽，要变异了。I'm fine. Well, for now.你知道这个宝石其实它的形状还要配合你的道具才能去相砍吗？哎，这些是不是都是村民的民脂民膏？这个是需要三个徽章。负责剥削呀，他这个灯亮起来代表。You could ring those gongs by shooting them. 哦，他什么时候变得这么聪明，还会给意见了啊？哎，等等，第一个不对啊，这没有老鹰啊，那是老鹰吗？哦，老鹰在这边啊，他妈的嘞，乱打一通啊！浪费了十几发子弹，好爽哦！解元诅咒，What's that used for? Well, it's just a replica. Only a couple of uses for it. 这个要找个地方放进去哦。铁剑、锈剑，大人这个应该是血剑吧？还是锈剑啊？应该是锈剑。看图说故事。This artwork doesn't it look like it's telling some kind of story?啊，这边还有一把啦，靠背哦。这样子。啊 ，Guess you were right. 哎。
我水质关很难，你在讲什么？场景怎么那么陌生呢？ This is the same room as before, isn't it? Guess we just circled around. 连往中庭。那个门上那个是蛇，没错吧？我不想先下去。Leon, what are you doing? Don't even think about trying this yourself. As if. 老鹰。原本的中庭吧。Are you kidding me? Jumping across chandeliers, seriously, who does that? 在刚刚旁边。Where are you, my mother? 是下面吗？哦，你是说这个蛇啊？我以为是说还可以吃的蛇哎，不是吧？我知道要绕来这边的。怎么啦？耳朵点散弹。怎么又有人说水池关不好过、啊？你们到底是这到底是什么水池？敖祖的口水池。Are you ready to hand over the girl? Hand over the girl? This guy again. I'm taking the liberty of preparing some entertainment for you. 交钱。Without further ado, the gallant knight protects the princess. 在这边呢。怎么那么多门啊？觐见厅，哎、欸，我们是从这边来的吗？哎、欸，这是一楼嘛？寄生虫可以控制宿主。这是在跟我们讲说，世界上的寄生虫有哪一些会控制宿主的？牛羊吃草被感染，好恶哦！你们应该有看到很多。蜗牛寄生虫跟鱼寄生虫，对不对？那个图片跟资料这样，好恐怖哦！怎么过不去？啊 ，It's locked。哎，路嘞？二楼吗？对啊，路嘞。
画面变色了。Be careful. Boss 关。我怎么突然有点印象啊？这边是不是李阳要跳那个看台啊？啊，该死，干这边啊，雪莉在那边开这个啦。啊，北七耶。Leon, they're here. Ah, the entertainment. 好多怪。Give me a break already. Next. 我的碟超多哎！又怎么啦？哇塞！才离开一下，他马上就哇了哎、欸！你们连杀得完吗？捡一捡，不要慢，有没有捡到子弹？刚刚那个子弹只给我两发，一发哦。丢脚下会不会闪到两边呢？哦，可以耶。他这个转感是在打完才会出来，还是？Sorry. Give me a warning next time. 不要。One down.哦，血啊 ！Present for you。摇杆好像是其实可以不用打完，就是说先抢摇杆，然后拖着跑就可以省子弹，就不用在那边一直弄。This should do the trick.对，一直打弹要烧超快，是真的。可以无视，但是很难。有些会冲啊，他一下就很多，一直冲过来，然后一直要戳你，要怎样的？我靠，前面还那么多只哦！靠北他被射到Ashley! 李阳的炸弹是范围攻击，然后小枪是不会打到他的这样子。
还是转？要。Leon, they're here. 这边我要尽可能省子弹啊，要不然过不了了，后面过不了了。打这件事还好了，还可以了。够了。给他抓！他妈的，抓掉！你装上去再说。羊转很快嘛，实际上。他转的速度够快的话，其实可以想办法先弄了就走了。主要是这边啊，这个垃圾小怪就一直在那边飙。看，看，看！This is gonna be bright. 快走啊！这些人会不会过来？好像一瞬间少了很多只哦。他们好像有分区耶，这是第二区了，所以第一区的不会过来了，所以我可以用现在的保持下来的弹药打这边。我就不用浪费太多垃圾，一直在那边搞这些打的快死掉的场景的，小枪做多一点，没有敌人可以整理一下东西了。我要省超多东西呢，反光多热点。如果我慢慢打的话，这边基本上过不完的，太惨了。重点是李阳在转的时候非常快啊，他转四次就可以，就可以开平台。如果他是要转十秒的话，算了。You gonna be okay?Yeah, I got this. I got this. I'll cover you. Don't stop. This 上面可以先打完吗？
careful. Next. Hang on, I've got you.干嘛？角度也太烂了吧！ 什么白痴栏杆啊！ 小枪子弹我随便打应该是还好啦，就省一些大型子弹这样子。 人家会害怕啊，没抓到就要先叫了。 下来，没东西了吧？走，省了一堆弹药。You hurt? Thanks. 等到十字满了打头。 This way. Hey. You先开门再咳好不好？要是你突然倒在那边，谁帮我开门？ Hey, you sure you're good? Yeah. 他也快死了。 Looks like the right place. 哎，要死了。 You okay? I think so. 你看，你看。 我就讲吧，要是倒在那边，那怎么办？哎呀，变成了被重复生的就会被控制，所以他才会变成这样子。校长邪恶啊！ 哭傻小。 我发觉，如果艾蓄力是一个脑袋非常逻辑清楚的女人，她就站在那边讲说：“哎，我刚攻击你了吗？嗯，看来是寄生虫开始生效咯。那我现在门关起来了，我们该怎么办？我们在这边好好的想一想，因为这边没有敌人嘛，对不对？这样子的话嘞，会发生什么事？演不下去，有这回事？” 太理性全剧终，哎，这段我玩一小时了，要不要分段一下？分段一下好了。我跟你讲，这一段的重点啊，他那个古堡开浮萍浮台机关，对不对？你千万就是第一阶段，你一定要直接去开了，真的，你千万不要在那边打怪物，永远打不完，打得完，但是你的子弹就用光了，简直浪费时间。然后第二阶段的难度。 我感觉变得就是很一般，你就是帮忙上面平台打完了、啊，下面就才两只三只而已。第二阶段非常简单，懂这意思吗？要不然你真的会被打烂。
会烂掉，完全没道具。你狙击枪你也是要耗子弹啊，你一只怪物至少要耗一只吧，耗一颗吧。先分段了好不好？你卡两小时，人才，丁丁是个人才。